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恶魔组织，我是扑卡。今天要拍的是 New Squishy and 近期史莱姆大集合。那我会先拍 Squishy， 再拍史莱姆。那我们先开始吧。首先是一个水豚菌吐司，很松软，很慢回弹。接下来是第二个，这个大草莓，它有手掌那么大，已经快摆不下镜头了，蛮大的。那这两个好像都不是正版。有人说他练就了一身武艺，却没机会展露；有人失去了自我，手足无措，四处漂流；有人为了梦想，为了山才会养家糊口。那最后一个是那个表情狗的鲑鱼寿司，它表面很光滑，然后很慢回弹，然后也是一样很松软。那接下来是史莱姆的部分，那我们就开始介绍吧。那首先呢是珠光系列，这是我新的系列，它很好吃很好吃，因为它们都是无甘油，那可能会换季。第二款也是珠光系列的，一样好吃。个人是非常喜欢这个颜色。空气太脏太浑浊，他说不喜欢；车太混乱太匆忙，他还不习惯。人行道一双又一双，显示冷漠的眼光。他经常将自己。那接下来是透明系列，因为我的桌子是粉色的关系，所以有的透明史莱姆会看不出原本的颜色。那因为镜头的关系，可能拍下去的史莱姆都会偏黄。那第一款是这个全透明。第二款是透明纸，但是因为桌子的关系，所以看不出原本的颜色。然后又因为镜头的关系，所以颜色偏黄。那接着是最后一款透明绿，它是会粘手的，还蛮好看，蛮好搭的。那接下来是10色系列，10色系列就只有2款。那第一款这个颜色就有点像奶茶，那也是非常的好搓，非常的好拉，真的好在哪？蛮喜欢这个感觉的，它这个质感真的是很棒。那这款呢，它颜色就很像奶油，然后很好拉。这款真的是超好拉的，比刚才那款还要好拉。我站在天子脚下，被踩得喘不过气，走在前门大街跟人潮，总会分析，或许我根本不属于这里，早就该离去，才能给我致命的一击，请用力到这里。那接下来的史莱姆都是莉莉系列，那第一款是蓝色莉莉款。莉莉没有加很多，所以它不至于到没出声。那一样也是很好搭。那接下来这款是粉色莉莉款。那这款的史莱姆就没有那么好拉了，因为硼砂水加太多了。我站在天子脚下，被踩得喘不过气，走在前门大街跟人潮，总会分析，或许我根本不属于这里，早就该。
那最后一款呢是橘色利率款加白色利率款，那这款是很香，这款利率比较多，相同的是安利也比较多。很好啦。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结束啦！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请帮我点个喜欢；如果想持续追踪我的频道的话，请帮我按个订阅哦。如果想及时被通知，请打开上面的小铃铛。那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